在今天我们继续要用诗篇二十三篇，我们来浸泡在神的同在里。二十三篇是大卫在旷野里，在草场上与神同在的诗篇，在他所经历过的生命的每一个情境，不论是安静的躺卧，或是面对敌人，或者走过死荫的幽谷，或者在安静的水边休歇，他唯独知道一件事情，就是恩惠与慈爱不会离开他。今天早晨，今天下午，今天晚上，在每一个地方，不管是在这个现场，或是在每个分播点，或是在 YouTube， 在云端，相信神的同在就在那里。我们借着今天的浸泡，我们来到神的圣殿里，住在耶和华的殿中，就不离开。邀请每一位，这时候在你的位置上面，用你的诗歌，用你的颂词，用你的方言，用你的悟性，将你的灵与神的灵对齐。我相信圣灵今天要在我们的生命里面做极奇妙伟大的工作。不论你今天你的情境，不论今天你的心情，邀请每一位，这时我们就在这安静的琴声里面，让你自己的灵与神对齐，来到他的圣殿，一生一世的住在那个圣殿里。我们就低声，我们一起来预备我们的心，我们一起来祷告。在日落黄昏的时候，你躺在一片草地上面，你回想
这一天这几天所经历过的，好像好不容易你有时间可以安静下来，圣灵带着你重新去审视，重新去回想这段时间所经历过的每一件事情。好像只有在这种安静的时刻，你的心终于可以专注下来。就像大卫躺卧在青草地上，才想起他所经历过的种种，躺卧在可安歇的水边，他的灵魂终于苏醒，知道原来是神在带领他走所有的道路。就让今天你所在的地方，让圣灵在那里环绕着你，就在那个地方，你就身处在圣殿里面。好像不是只有你能够去圣殿，而是圣灵能够带着圣殿就在你的四周围。在黑暗时刻，困境围绕，我有牧者同在，不怕遭寒。虽走过幽